数控双头开损机是一种采用数控技术实现双轴同步开损的木工机械设备。它利用先进的计算机控制系统，通过预设的程序指令，精确控制两个开损刀轴的运转，实现对木材两端同时进行榫头的加工。这一过程中，机器会自动完成送料、定位、切割、退料等一系列操作，大大减少了人工干预，提高了加工精度和效率。